美，很爽，特别爽，爽到不行不行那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这个晚饭特别到，这是我和嘉雅哥拿2人份的，这是烤羊腿，然后这是烤猪肉，这骨肉相连，然后这是第2个，然后我给他准备了这个炒饭，然后当然我现在要去找我最喜欢的三文鱼了。我拿了6片那个章鱼。哪几倍啊？有三文鱼吗？没有。他们说有三文鱼，然后这个那个炒饭，然后这是那个嘉哥。我要去找三文鱼去。这是章鱼，这是章鱼。我选的各种肉，然后什么羊排、鸡排，各种排，然后还有海鲜，然后这边呢就是章鱼，然后我现在还要去拿一碗面。哎，你要面吗？是火锅的话，我会要那个跟哥哥要一个那个热的一个铁锅，然后把这些菜倒进去，可以配那些麻酱，然后就可以吃。荤素搭配非常有营养。没错。我的面是超级面，里头都有什么？这5个菜都有。我也是都加了。哎，老干妈，你也是，大家都吃菜都加了。对，因为我爱吃老干妈，都吃，爱吃萝卜，爱吃菜，来点虾米长身体。你要多多吃点长身体。我要小白兔，爱吃菜，应该是爱吃萝卜，爱吃菜。哎，天哪，肺疼了！天哪，嘚瑟了是吗？给你压压。不忘初心。有没有做到荤素搭配？没有。全都是肉食主义者是吗？我们2个所有拿的东西都是双人份，也就是我们2个一块吃。如果你挑10个奶团子，全都是吃肉的。我是杂食，这菜有吃。我只是填饱肚子再说。应该是。看，我最喜欢吃鸭血，我最喜欢吃虾球。是你要火锅吗？对，你要个辣的还是清汤的？辣的，姐我自己去加。我就是这边加了。你走路能吃辣的，放桌上你自己。我这是搞身体，所以吃别的多。听说你一会儿还有个火锅。对了，一会儿那个姐说要送来一个小锅。你觉得你们俩可以吃完这么多吗？能。我太饿了。你猜我第一个吃的是什么？你猜一下。对了，不对。吃它。哎，不对，我先吃个芥末开胃。这是大章鱼的爪子。哎呀，咬不动了。起筋。第一次见。我第一次发现章鱼的爪子这么难咬。是。火锅。那咱俩一块点。不来，我不是。我去点。等会儿，咱们去哪里吃饭？为什么你们俩刚才在谈几百万的生意，现在开始讨论吃火锅？那大哥已经解释完了，民以食为天，是吧？想当年，这个是，他的意思就是再怎么有钱，再怎么谈生意也得吃饭。来，这样，别人干酒，你们来干可乐。哎，这样。想当年，想。你为什么一个人想用了一个火锅？因为他们都没有发现火锅之前，然后我在打这碗面的时候，我就问那些姐说，姐，请问一下我们的那边有一些菜怎么吃？那个姐说是可以拿一个小锅，然后再弄那些菜，然后自己煮火锅。然后我问完以后，很愉快的决定了自己拿了一块锅，然后就来这儿，因为我已经煮了一些东西了，然后大家请让我拿这是我拌麻酱。一般的话，如果要吃辣的话，一般不是用香油，可是我不是很喜欢吃香油，所以我就在麻酱当中放入一些就半勺或者1勺的香油，然后再倒点香菜，香菜完后花生碎肯定是要来点的，因为要增味。然后一般人可能都会要那种，你知道就是那个葱花圈的吧，那种原色的那个圈，但是因为我这个人不是很爱吃葱，所以我一般不会加那个。还有那种
椒的那个辣椒的那个圆的那个小圈儿，那个是可以增加味道的，特别好吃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还有那个香油让完以后，还有那个叫什么那个酱，就是绿色的那个，我忘了那个叫什么绿色的酱。反正如果那个酱，因为麻酱都是甜的嘛，韭菜花吧。哦，对，韭菜花，因为加入那些韭菜花才能让那个麻酱变得咸起来。如果不加那些韭菜花的话，它就特别咸。然后也可以加那种酱豆腐的那个块儿嘛，然后拌一点，然后或者酱豆腐的那个汤，然后还有辣椒油也少滴一点，然后让那个麻酱更入味一些。对，就是这样。一个人独享一个火锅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？美，对，很爽，特别爽，爽到不行不行的那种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然后今天的解说到此结束，拜拜。